太阳慢慢爬高，大门口的胡同里又搭起一个棚子。我的妈呀，可算能歇会儿了。东哥呢？怎么一转眼人不见了？找我干嘛？谁喝水？我要喝水。什么都少不了你，等着。李向东先给向林三人倒好水，杯子不够用，又跑去拿一趟，回来开始给孩子们挨个倒水。东子，赶紧过来坐下歇会儿，等会儿他们4个还要提前吃饭，然后端盘子上菜呢。姐姐，咱们去玩呀？去找妹妹吗？不去，不去，咱们去胡同口玩木头人。咱俩玩啊，你们去不去？吃饭还早呢。5个孩子到胡同口玩着玩着，小孩子越来越多。李小竹耍赖皮，家里的哥哥姐姐们让着，可后加进来的孩子们大家都不熟悉，玩游戏自然要讲规矩，上场就被抓的李小竹连续几次后开始动脑筋。我有瓜子，你们谁想吃？我，还有我，给我吃点。下一局我想赢，你们说我能赢吗？有瓜子贿赂，李小竹接连赢下3局。姐姐，你还有瓜子没？又输了2局的李小竹找上同样被抓下场的张苗苗。苗苗不要给他玩游戏，就好好玩，没他这样的。我口袋里的等会儿咱们还要吃呢，你要是不吃，我就全都给你。我不要了。你不玩了，我饿了。慢点，爹，给我吃一口。行了，等会儿就开席。娘呢？我要找娘。没看到，你要干嘛？我要尿尿。你奶奶在哪呢？看到了吧？不去找你奶奶去。姐姐跟我一起。你俩回去干嘛？不告诉你。看到场上的一局结束，他立马到起点站好。1、2、3木头人喊到第2次，李小竹不出意外的再次被抓下场。姐姐快来，咱们一起看。这一回李小海和向家兄弟俩一直坚持到最后，眼看着距离终点只有不到2米远，远处7、8名骑着自行车身穿警服的人出现。大家快跑，警察来抓坏孩子了。姐姐等等我。附近的孩子们跟着一哄而散，场上快要走到终点的李小海和向家哥俩直接傻眼。你刚才乱喊什么？我好不容易要赢一次，你一喊大家都跑了。哥哥你看，你快看。刚才那句警察来抓坏孩子是你喊的吧？不是我，我是好孩子，不要抓我。好孩子为什么跑？说明你在家不听话，经常惹父母生气，对不对？跟我去趟派出所吧，我好好教育你2天，等从派出所出来，保证你变成一个听话的好孩子。我不去，我还要吃席呢。爹，快来救我！李小竹呼叫支援，嗓门不小，引起周围所有人侧目。爹，别喊了，来了。李向东的声音响起，闭眼的李小竹突然感觉安心，睁开眼睛便看到李向东正在和张新武等人说话。爹，警察要抓我去派出所，你记得吃完席去看我，不要忘了给我带好吃的肉肉。平时在家的时候，李小竹没少听哥哥姐姐说被警察抓走后不给吃不给喝。我太可怜了，不抓哥哥，不抓姐姐，也不抓弟弟，就抓我自己。别喊了，逗你玩呢。不认识了，这是你张大爷，赶紧喊人，喊完人就不抓你了。张大爷好，我是好孩子李小竹。脚没事了吧？这小子前天从蛐蛐孙家出来，回家的路上和人撞到了一起。王志辉不仅扭了脚，还把20块钱买的那个清末民谣仿官窑盘子给碎了。好多了，3两个，别看。他早已通过李向东和蛐蛐孙的牵线搭桥，跟侯三和阿哲2人混熟。3两个，我坐哪一桌？王半斤，你小子不叫猴哥，也不叫全哥，居然还一口一个3两哥的喊我。那3两哥告诉你，哥也不知道，你去找孙叔，让他给你安排。孙叔在哪呢？大门口。你干嘛去了？我刚上了趟厕所。孙叔，小辉想让你重新给他安排个座儿。不严重吧？没事，贴着膏药呢，问题不大，3、2天就能彻底好。孙叔，我和阿哲的那帮同事不认识，坐一起合不痛快呀。小年轻不上道，讲到了这种拓宽人脉交际关系的机会，但凡多在单位里混几年都不会错过。不认识怎么了？都是一个系统内的同事，合2杯相识，合4杯混熟，合上8杯往后就是朋友。奈何王志辉这小子刚参加工作半年多点，还没被现实打磨圆滑。东子，你们谁想上厕所抓紧？到点忙起来没工夫让你们去。小胡，我听东子说你回家路上骑车跟人撞了。甭提了，人一倒霉和凉水都塞牙，我都提前刹车了，对方直接朝我冲了过来，巷子里太窄，我躲都没有地方躲，关键是对方撞完我，人家一点事也没有。对方撞了你没跑吧？没赔偿你点医药费？没考，我脚腕子上的膏药就是对方买的。王志辉其余的没多说，说他也不好意思说，因为撞他的是一姑娘，他被撞到站不起来，自己还没怎么着呢，人先开始掉起了眼泪。还是蛐蛐孙把王志辉送到的诊所。
重点是撞到王志辉的小姑娘，梳着俩大麻花辫，全程王志辉这小子都不好意思去看人家，高要钱还是蛐孙拿着药费单子去找那名姑娘要的。你要去哪？我去溜达溜达，等会儿继续吃。你也不怕撑着，老实待着，等会儿跟着哥哥姐姐们玩，别去找你爹添乱。张大爷好。嘿，看啊，张新武笑着回话，又跟周玉琴聊两句。弟妹，你家丫头是不是在家不听话？正好她睡着了，我抱走帮你教育2天。我醒了，我在家可听话了。张大爷再见，咱们明年见。不用你上手，找地儿坐着就行。那多不好意思，我的家已经没事了，人够用。我帮忙扫扫地行吧？什么也不让干，就是看着，我还不如回家歇着呢。王志辉没吃饱了就走，是因为等会儿还想陪蛐孙几人喝一杯。行吧，我去给你拿扫把，你扫地的时候慢着点，别急。小心点，别碰到你们。你们小心点，别碰到我们。你们仨过来。爷爷，你喊我们干嘛呀？别在院里玩，屋里有好吃的，你们跟我进屋，拿着吃吧。